对到非常好的时候，你比如说，我感觉哪个孩子不错，两家也不错，让孩子自己慢慢在你的这个选择里面给他建立一个比较健康、比较阳光向上的一些玩伴。这个同伴陪着他一起玩，就有人陪着玩，他也能因为是你自己选择的，你按照你的选择，孩子比较敏感，你身上有点敏感，孩子对哪个科目学的不好，你找那科目学的好的孩子，成绩又相同的孩子，在他身边有选择的我们叫资源性的这种玩伴，也可以省了我们的时间，而且给孩子提供一些便利条件，这也是非常好的能够抵消到孩子被一些自己选择投其所好的，比方说弱点选